我的妈妈是 Annie 呢，一开始来型男大主厨宣传的时候，其实非常的意外，因为当时我在想说，我的妈妈是外劳，她应该是一个特别的亲情路线的角度，没想到她竟然是一种隐喻，因为她是一个全能无敌的，她是一个能够帮着家里面消灾解厄的，她是一个无所不能的角色 Annie。那难得在舞台剧里面有这么样的一个主题，我相信这是一个蛮罕见的，尤其又是用音乐剧的方式来呈现，歌舞剧的方式来表现，好特别的一次看戏的经验。而这个戏里面孩子是很棒的亮点，而且还不是一个，是八个，这八个孩子就能展现出千军万马让人非常烦躁的效果，他办到了，太吵。然后这边的老人也是亮点，这老的老，小的小，在这节目，在这戏里面，在一堂戏当中，让我们自己在这个壮年之际，特别有许多地方可以值得我们省思的。我们如何照顾老人，如何关心我们的孩子，如何经营我们的家庭，这个戏有笑有泪。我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走进剧场，看看罗美玲这个 Annie 有如何让人赞叹的内容，蛮值得一看的。OK。